小财们有福了，下个赛季人人都将实现苏尔南自由和财富自由。正因下个赛季即将上线精英突击凭证，这个卡到底有多屌？这样说吧，用它你什么装备都不用带，可以直接用这张卡进入苏尔南。进来他会给你免费发放一套7级套和一把卓越枪，也就是说你们担心的由于技术问题打苏尔南总是掉装备，害得一些熟手玩家别说打了，连看都不敢看一眼这个模式。下个赛季根本不用担心这个问题了，你啥也不用带，白给你一套那么好的装备，就算掉了也不心疼啊。毕竟消耗的仅仅是一张类似于卧底症的东西，但是卧底症在他面前就是弟弟，白给你一套7级就算了，还能让你打苏尔南肥肥撤离，谁不爱他？但是这张卡有以下3项注意点：一，你用这张卡进去，所匹配到的敌人不一定是跟你一样用这张卡进来的，大多数都是自己带装备进来的。二，这张卡同样适用于迷雾冲突，并且这张卡不像卧底症一样是半场进来的。三，用这张卡进来被淘汰，爆率和你自己正常带装备进来爆率一样，没掉的装备会自动返还到你的仓库。目前这张卡的获取途径还不知道，体验服是免费发放的，估计正式服上线跟普通突击凭证一样，都是靠做任务获得的，大家以正式服上线为准啊。普通突击凭证我前天也讲了，你们不了解的可以去看一下。另外大家可能会担心一个问题，不管是实验冲突还是迷雾冲突，爆率都特别高，怕他这个证给的免费奇异包装不下。大家不用担心，因为下个赛季还会上线这种背包扩容卡，也是做任务获得的，使用之后背包可以加100容量，非常的 beautiful。最后你们感觉这张卡下个赛季一出，谁会美的睡不着觉？